他累了，在凌晨四点空荡的街子，可他不需要任何人再把他当作焦点。他小心翼翼地躲避着每条路灯，浑身的酒气在黑夜伴随脚步声。他手机一直在响，几个男人问他在哪，今天的派对又收获了几个号码。他习惯周围女生送给他的白眼，昏暗的夜晚才是属于他的白天。他喝不醉的，但是为了那些诱惑，他明白只有